魔法公主超好看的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哦，拜托，魔法公主不是跟魔法有关的公主。魔法公主这部片呢，主要是在讨论人类对环境的破坏，以及人类如何能够和大自然和平共处。哎，这个卡通片要讲这么多。我看到这部电影，我对这部电影配乐印象超深刻的。你知道《魔法公主》这部电影配乐在1999年的时候被名列为世界十大杰出电影第6名耶？真的假的？真的啊！因为它是配乐90大，还有宫崎骏亲自填词哦，其豪华程度丝毫不输给《鸡排英雄》，而是《卧虎藏龙》。真的假的？那就让我们一同来欣赏管乐社带来的《魔法公主》。Magic.